我手啊，握着你的手，我手，来，好，3、2、1，开始！哇，什么声音啊？几个字儿？几个字儿？几个字儿？我干了什么？我的天哪！这是要干嘛？你们在干什么？走！哎呀！什么？哎呀！等！OK 啊，好，知道，OK 啊，好，OK，好，知道了，这样子，哎呀，等儿，等儿，等儿，知道啊，好，就这样，哎呀。来，哎呀，等儿！哎呀，等儿！3个多人们，好，几个字？没了！你们演的什么玩意儿？我也想知道什么东西啊！先把你看到的给大家演一遍。他刚才是这样，哎呀，什么嘚儿，什么哎呀，什么嘚儿，完了是哎呀，什么嘚儿，我就，答案是什么？我觉得这个事儿应该跟孩子有关系，哦，要喂孩子。他们一这么说，就肯定不是。杨迪，你这样就不对了。你刚刚交给我的时候，比这个我就从这儿掏的。我跟你说，这问题出现在宝哥这块儿。问题在这儿啊！哎呀，我那雷跳鼓呀，一跳。红娘里的大褂，岳阳电话的假牙，机器人去化里的长筒袜，有追星族的水杯，有卖房的合同夹。我的天哪！对不起，老郭，这些年我都没关心你，我都不知道你改收破烂了。这怎么能叫破烂呢？这全都是精品，这咱们俩演出的纪念啊！全国人民都知道，咱们两个是惺惺相惜的王牌搭档啊！是吗？你是不是经常跟一个叫蔡明的在一起演小品？是啊，我们俩关系非常好啊。是